我站得很远，没有穿什么加绒战装的嘛，他一般的嘛。没躲穿这衣服。这定焦的话就站得比较远，这个位置吧就基本上收2个人，超广角的话应该收27mm的话收3、4个人左右，收4个人左右，这个是收2个人，就是取证衣服的。第一个是谁啊？这是阿臭嘛，阿臭第一个取证，第2个。第3个是，这是傻瓜，名字网名叫傻瓜。这个是雷朵，那个是单少爷，还有老佛，还有拥挤中间还没跳。错的。丽丽嘛是拥挤啊。全身在响，全身在响。哎呀，还是用这个拍吧。3K60，拍吧。丽丽和拥挤。画面能放大吗？可以放大啊，清不清晰我不知道，你们可以打字不看，我看得到这边。因为我另外一个手机在竖屏直播，另外一个老的频道在竖屏。苏拉之前也穿过一次，但是我那天没来，他拍照片他拍了的，但是那晚上没来嘛，排班嘛。2个声音好小啊，超过音乐的声音了。就是腊肠羊的秀品，对，叮当响，比那个喇叭的声音。音乐的声音还大是吧？在这边听得到，这边听得清楚。这是一天，他们商量好了的吗？2个穿的一样的。阿爸，丽丽也是阿坝州的。丽丽是马尔康的，也是阿坝州。
17没来哦，17在上班吧？他在重庆那边嘛，没有问他太多了，这些人不可能去单独去问别人吧？你问了有没有什么事儿？2个取证，哎，这是白货。3郎4郎。全身都是金银珠宝，还有金碧辉煌的那种，全部的铃铛，小铃铛那种。东西手机都不要了，手机甩到冰岛过去。这些美少女团队还没来。哎，这个画面是不是放大了？看得清楚吗？正常的应该是很远，我不知道这个拉了几倍。这个软件主要是以前没有用它，就因为那个收费太贵了，动不动就是1000多，要打折的，好像打到达到7折的价格吧。1100多，有看到画面清晰吗？苏拉和他表妹，这个蓝卡图吗？哎，是蓝卡吗？是吧？那就是双弹错。对，是跑了20斤了，对，20斤。星期六、星期天嘛。都是在上班嘛，拥挤在上班，丽丽在上班。后面苏朗弹错，苏拉和妹妹，这曲周儿回来了吧？曲周儿、小西西、麦吉。
个镜头硬交流不能站太近了。
就把手机卡汉江，解决了绑架拢那里，解码就绑住脑外地，对我是警戒连万里。他先把手机卡他解决了绑架拢那里，解码就是绑住脑外地，对我是警戒连万里，连万里，对我是警戒连万里。
哎，那个是这个吧？这两个，这两个也是稀客啊，后面在帮过的后边。不是一些，一些没来。呀，他多少年我的串串。
干么来了？哇，唱好听！哪儿在？还有听吗？平时在听呢？没听。带上去听到了。前面有点多。前面。今天人有点多，像星期天围观人也多。
Tôi tu cho con sở chi đi nở hu khi tôi ra cho mà sở thông cho là a cha tôi cứ thân dây sở cơ gì đại cho chân cho trên sông mê mê mò thằng ăn ta lưng với yo để tu ăn tao chớ cô để đi cứ tao chớ Cho nên là chữ thấp
过全是山。哎，你今天出来了啊？啊，我说他今天出来了。他说想睡瞌睡。20多年，刚刚锻炼了嘛。它自动充电了。
对啊，我也感觉就是，所以看他就完全是在，就是他完全太投入那种，非常投入那种，很享受那种。这古代古装美女啊。这边人就跳没有了。你这上的好了的吧？感觉都一样。哎，这么强？他120斤。我想跟你拍个照片，你是进出，当然是我而已，像你们的。起码10多20斤嘛，不用说了。比你那次说了，他有点重。因为1个月照就人多了。这曲真的搞坏了。跳1舞吗？我是100岁。9点。
我要几笔个在那说给你，哦，这个的小表差他就叫叫。谢谢你干嘛说了的呀哟，我这个人的说那有名，也让他们一说一马就说这种真的个家说家给有，这种真的个家说家给有，你比说没东西比给他有错，要不要说他地当当就一句，啊，是看到当一个人的，是喽。大同意，皮面都千里，说哪有错？说年底看你当个说皮城，看见了嘛莫比说点点的，说这路也去北边说个同意，这路也去北边说个同意。说个上你，说个东南来西北，说个同意。听着人家说我们建议，说家去中国的山那说门大义，家去中国的山那说门大义。各自说门那么用着艺术钱，劳动说你那都一个艺术中，然后说他们这个亲密他干的错，家去说中国的人那个。咱们那么用着说一时间，说劳动几把到底说一时着，然后他们真迷说大家从，说家去中国的奶奶说个为是，家去中国的奶奶说个为是，家去中国的奶奶说个为是，家去。还有一个吗？呵呵。给这个树把它搞成球。那记得不垃圾。平安。